好，我们要因式分解下列各式。那从我们3之1的部分，我们有学到我们在做因式分解的时候，第一个3之1的部分，我会先想到的是提出。不能提出，各组不能提出就各项提出，因为各项也不能提出的话，我们就去制造我们的公因式。第一招叫编号。那因为编号提不出，编号之后制造不出来的话，我们可以考虑叫分组。分组之后呢，还有一个叫做破坏。假设分组这一招行不通的话，有一个叫破坏跟建设。当然破坏跟建设是比较复杂的。那万一3之1不行的话，我们会考虑3之2的乘法公式。利用乘法公式去搭配，乘法公式去搭配来做因式分解。好，那当然3之1跟3之2也是可以互相去做什么？互相去做一些循环，可能先提出再乘法公式，或先编号再乘法公式，或先分组再乘法公式都有可能。好，那你看一下第一小题，第一小题 ax 平方减 a 加 s 减1。目前第一小题不能提出，不能编号，那还有4项，我们可以考虑做一下分组。好，考虑做一下分组。好，分组的话呢，老师把1、2项，把1、2项分成一组 ，ax 平方减 a， 再加上 s 减1。是因为这个时候系数是 a 比负 a，1 比负1，系数比是一样的。分组的时候系数的比例要一样。第二个是次方的差要一样，这是2次方。假设以次方的差是一样的话，这边是2次方，可是这个常数项呢是0次，这是1次，那这是0次。所以目前这次方的差好像目前看起来是不一样的。那同学这样子可不可以往下操作呢？我们分组目前跟我们原本的分组的一个形式好像有些规律上的不同。那假设我们继续往下操作的话，这边有一个 a， 我们可以提出 a。好，因为各项能提出就先提。好，那提出之后，其实你看我们现在已经做到动作有分组跟提出了。好，提出 a 之后有 s 平方减1，再加上 s 减1。好，那这时候同学看一下我们刚刚在分组的时候，我们觉得次方这是2次，这0次，这1次的常数好像分组不太对。可是呢，在这边我们做提出的动作之后，当我们做各组的提出，把这一组提出 a 之后，我们发现一件事情，这个呢它有2项，而且呢它是平方再相减，因为1可以写成1的平方，2项平方再相减，就可以分解成1加乘1减，所以这时候呢就可以利用我们的乘法公式来操作。所以我们的动作变成是，我们刚刚是先做什么？先做分组，再做提出，再做乘法公式。好，那接着呢，这个 a 我们这里有2项，所以我们可以把它拆成是1加乘1减 s 加1 ，s 平方减1的平方可以写成 s 加1乘以 s 减1，1加乘1减。所以这边呢，透过我们的平方差公式，透过我们的平方差公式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制造出我们的公因式是 s 减1。所以等一下我们的公因式就是 s 减1。好，提出 s 减1之后，前面剩下 a 倍的括号 s 加1，后面剩下1。好，那最后我们再把这边化简为 s 减1去乘上 ax 加 a 加1。好，这样子就因式分解成功。好，所以我们这个题目呢，我们用到的是提出、分组跟乘法公式。那首先因为它有4项，我们用的是分组。那分组之后它有系数 a， 把 a 提出去之后，发现这边就有一个2项的平方差公式，平方再相减1加乘1减。平方再相减1加乘1减。这样子我们就利用到分组、提出、平方差公式，就是我们乘法公式来完成这个因式分解。好，接着我们来看第2小题。第2小题要因式分解的是 s 平方减 9y 平方减 4x 加 12y。好，那一样，它不能提出，不能编号，我们先考虑一下可不可以分组。那按照以前的分组的规律的话，它这个系数次方不一定会合乎我们的分组的规律，所以看起来有点复杂。可是同学再仔细看一下
这里有一个平方再相减，或许就可以考虑用到我们的乘法公式。所以老师先把这两个第一项跟第二项当成是一组，然后3、4项当一组。好，那目前这里有个减号，所以老师先把减号提出。好，这里有个减号。好，所以老师先把减号提出。减号提出的话，后面是 4s 减 12y。好，那刚刚为什么要把前两项当成是一组？因为这两项，它是平方再相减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可以利用平方差公式，平方差公式来去操作，来去操作它，去分解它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来利用一下平方差公式。平方差公式，平方差公式是这样，我们写慢一点，这 s 平方减9，这个9呢是一个完全平方数，它可以写是3，3的平方，所以这边可以把 9y 平方改成 3y 平方。这个时候呢，前面就是两项，而且可以操作平方再相减，一加乘一减。好，后面照抄。好，接着呢，我们先把乘法公式展开，就是这一项是平方再相减，一加乘一减，所以我们可以把它写是 s 加 3y 去乘上 s 减 3y。OK， 所以这就是我们的平方差公式。那后面呢，同学要注意的是，我们能提出就要提出。我们说提出一定是我们的第一个选择，不能提出再做别的事情。好，所以这边呢，我们就提出4，所以是减4倍的。提出4之后是 s 减 3y。好，同学有没有注意到，当我们做这个提出，后面是做提出，前面是做平方差公式的时候，这时候我们的公因式就制造出来了，就是 s 减 3y。所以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提出我们的公因式是 s 减 3y。好，提出了减 3y 之后呢，前面剩下 s 加 3y， 后面剩下减4。好，前面剩下 s 加 3y， 后面再减4，所以我们的答案就是 s 减 3y 去乘上 s 加 3y 减4。好，那这样就因式分解成功了。那老师等一下再试试看，这个题目呢，可不可以再用下一个做法？我们再把这个题目呢做一下方法2，做一下方法2。我们来看一下 s 平方减 9y 平方减掉 4s 加 12y， 我们可不可以做一些尝试不同的分组？我们要做的是不同的分组情况，看可不可以解出这个题目。那刚刚分组情况把前两项当成是同一组，是因为这边会得到平方差公式，平方再相减，一加乘一减，再去做提出。那现在不同的分组，老师想法是这样，就把有 x 的当一组，然后呢，没 x 的就是有 y 的当一组，试试看。好，所以第一步呢，在做分组的时候，老师是把有 x 的部分 s 平方减 4x 当一组。好，再加上呢另外一个，好，那因为这边有一个减法，这个减法我就提出减法好了，提出负号变成减括号的 9y 平方再减 12y。 好，那同学有没有发现老师在这边留白了，在这边留白是为了呢，老师想要把它制造出3项，3项，可不可以做出3项？这3项我要的是平方正两边，然后呢中间都是 2ab， 中间 2ab， 就是想制造出和差的平方，和差的平方。好，那我们前面有学过和差平方是找前面系数一半的平方，所以这边要加2的平方。好，那这个部分呢，在操作的时候在操作的时候是这样子，因为刚刚这个9我们还没有再提出，其实这个9跟12我们应该可以提出。老师在提的时候就事先提一提好了，不然这边要再多写一行。来，我们刚刚提的时候，除了提负号以外，这个9跟12，我们可以先提出3，先提出3，所以里面变成是，来，提出3看起来不是很棒，我们再把它稍作改变一下，还是给它写成是 9y 平方减多少？减 12y，OK， 好，那因为我们现在操作老师怕太快，好，那目前呢这个地方是这样子的，这个 9y 平方老师把它擦掉 ，9y 平方我们把它改写成是 3y 括号的什么平方，
好，所以刚刚我们这边补了一个加2平方，那同学们来看一下这边，我要平方正两边，平方正两边，这边是平方正两边，中间 2ab， 这也要平方正两边，中间 2ab。好，那中间 2ab 是2倍的，前面 a 是 3y， 再乘上一个 b， 那2乘以 3y 乘以 b 要是 12y， 所以2、3得6，所以 b 要等于2，所以后面要再加一个2平方。好，这样才会平衡它。好，而且同学们发现我这边多加了一个谁？这边我们多加2平方，可是这边也多减一个什么2平方，所以这答案事实是没有变的。可是呢，我们可以利用和差的平方得到前面这3项平方正两边中间 2ab， 它可以写 s 减2的平方，减掉后面这3项也是平方正两边中间 2ab。3y 减2的平方。好，接着呢，两项平方再相减，一加乘一减。好，平方再相减，一加乘一减。所以这边我们把它整理完，变成是 x 加 3y 减4，去乘上 s 减 3y 减2减负2，消掉。好，那这个式子跟我们前面的式子是一模一样 ，s 减 3y，s 减 3y，s 加 3y 减4，s 加 3y 减4是一样的，只是呢，这边我们是先把这四项分成两项。好，那这2项是利用平方差公式往下做，那这4项也是分成 s 的跟 y 的，只是呢，我这个地方它没有2平方，我就自己把它建设出来。自己把它制造出来，但是你去做这种建设的事情的时候，记得要有借有还。好，这边建设，当然这边也是建设。那建设完之后有借要有还，发现它刚好是减法，所以这2个刚好抵消掉了。好，那后面就可以完成我们要做的因式分解。